考克雷浑身之难，鸟山明。作为一个日本漫画家，作品里充满了中国元素，靠着一个外星猴打开了热血逗比动漫新思路，连大叔的弟子们那都成了世界顶流 IP。头号马仔尾田老贼那可是鸟山叔手把手带出来了，据说这奈美都是照着鸟山婶创作的。今儿呢，咱们必须缅怀一下半路出道搞漫画的农村少年，2部作品封神，28岁上税4000万的龙珠之神，漫画之爹鸟山明。说这1955年4月5号啊，一叫鸟山明的兄弟降生在了日本爱知县。打小跟爹妈下地务农，为了泡妞才加入了漫画社。在高中毕业以后，鸟哥就成了一名社畜，上了3年班，这薪水啊还没公司泡咖啡小姐姐挣得多呢。鸟哥愤然辞职，那转头专职鼓捣漫画去了。这半道出家的鸟哥呀，着实混得很一般，前后退稿达1000多章，直到遇到一位同样年轻的菜鸟编辑鸟岛和彦，彻底改变了鸟山哥的一生。这兄弟咔嚓就发现了鸟山明身上隐藏的才华，二鸟合体以后，他就孵化出了第一部神作《阿拉蕾》。这故事啊，讲的是乡下一位科小博士，见天鼓了一大堆没球用的发明，最终呢还造了一贼可怕的机器小闺女。这说的不就是东瀛手工梗吗？一开始博士呢是主角人设，但这货实在太猥琐了。这鸟岛跟鸟山那儿天天干仗，最终慑于编辑的淫威，强行把阿拉蕾扶正。没想到我大获成功，但鸟山明记仇啊，为了报复编辑啊，把这货画成了头号反派马西利特博士，极尽各种手段加以残害。你别说呀，画的是真他妈像。阿拉蕾一战封神，成为了少年蹦跶的当家花旦。但4年以后啊，疲惫的鸟哥不干了，逗逼的才华他到底线了。老板说那也中，但3个月必须拿出一部新作品。当年啊，这中国风横扫东瀛，尤其是空腹的代表成龙和李小龙，那妥妥是日本全民偶像啊。受二龙组合的影响，二鸟鼓捣出了一部以《西游记》为蓝本的搞笑冒险漫画《龙驹》。但没想到龙珠上市遭遇了开门黑，就算让这性感小姐姐波尔玛大秀18禁，那人气还是跌到了冰点。最终还是鸟岛编辑猛啊，逗逼不行，那就干架。开悟的鸟山明祭出了天下第一武道会，打这儿去，龙驹彻底变身成了少年热血格斗漫画，终于逆风上扬，王者登基。从1987年登顶以后，一直霸榜到作品完结，像什么圣斗士星矢、灌篮高手，在哥面前那都不好使。而手握2大超级 IP 的鸟山明，28岁就登上了神坛，一年光这版税啊就6亿日元，合人民币也就4000多万吧。那可是38年前。据说当年啊，大哥每周都得去机场交稿，但鸟哥家呀离机场那都是土道，哥们儿萌生了要搬家的想法。当地县长一听都吓尿了，说啥也要留住这位纳税大户兼漫画大神呢，咬牙一跺脚，单独给鸟哥修了一条高速路。懵逼了吧？龙珠的成功带给鸟山明无尽的梦魇。哥们儿啊，最初设定打完短笛大魔王就完事了，又接连鼓捣出来了贝吉塔、弗利萨跟沙鲁。鸟哥贼呀，我把主角弄死你们就没辙了吧？于是乎打完沙鲁，悟空直接让大仙鹤接走了。真有个球用啊！摩尔布欧出现的时候，这悟空不还是顶着天使光环回来战斗了吗？1995年啊，龙珠终于结束了11年的连载。40岁的鸟山叔啊，也被神作耗尽了毕生的精血。死后26年，大哥再也没有神作出世，龙珠的完结也让少年蹦的一路衰退，直到接班人海贼王的出世，那才重回巅峰。2024年3月1日，鸟山大人因急性硬膜下水肿让界王神接走了，终年68岁。哎，看来上帝老人家那也在追更啊。这就是鸟山明的故事。鸟山叔，天堂一路走好。だんだん心力